我是真佩服你俩的胃口。道长，谢谢你能不辞辛苦的陪我跑一趟。上次在医院里，你说你们村子里发生了很多诡异的事，这次可以说说具体情况了吧？道长，我要跟你说了，你可别害怕。没事，你说。这事还得从5年前说起。当时村子里的人上山干活，不小心挖塌方了，全都吓得到处跑。可没想到啊，等到塌方结束后，大伙回去一看，原本的山墙多出来一个洞，那洞一眼看出来就知道不是天然形成的，而是人造的。我们后来商量了一下，每家每户都派一个人一起进去看看，万一里面有宝藏什么的，可就发财了。结果进去之后，啥宝藏也没有，里面空荡荡的，也不知道是干啥的。后来村子里的人都说那是当年窝伯的实验基地，里面肯定死了不少人，那里肯定不吉利。为了村子的安全着想，大伙就商量着把它给掩埋起来了。本以为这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可谁成想，大伙回家之后，一个个就跟中邪了一样，全部都生病倒下了。去医院检查，都说没什么大问题，就是普通的咳嗽，开了点药。但自打那次之后，我们村就成了咳嗽村，总是能听到有人咳嗽，不管吃药还是吊水，都断不了根。后来有人怀疑是不是我们当初把洞里的脏东西给带出来，于是大家伙就凑钱请了位法师。那位法师用圣水把全村里里外外都给洒了个遍。那问题解决了吗？要解决了，现在还能找咱们吗？其实一开始也确实解决了，大师过来做法，洒完圣水，我们的咳嗽都会好很多。可他一走，要不了几天，村子里又是一片咳嗽声。没办法，只好隔一段时间就请那位法师过来驱一次邪。几年下来，我们村子都快穷得揭不开锅了。可是这么久了，你也没咳嗽啊？还有，我看你父母也没事啊。好像还真是，自从进了城里之后，就没那么想咳嗽了。难不成是因为脏东西藏在我们村子里的原因？你现在这种情况虽然有点诡异，但还谈不上捉鬼吧？我还没说完呢。如果只是咳嗽，我们倒还能忍忍。可怕的是，我们村子好几家儿媳妇怀孕好好的，孩子突然就没了。突然就没了？对，好好的说没就没了。也有运气好的把孩子生下来的，可恐怖的是，生下来的孩子无一例外全是畸形儿。全都是？没错，这几年下来，村子里成功生下来的孩子没10个也有7、8个了，无一例外全是畸形。有的孩子4根脚趾，有的孩子6根手指头，这些都算好的。最恐怖的是，我们隔壁老王家儿媳妇生下来的那个女娃娃，长着一双蛇的眼珠子，那眼白都是红色的，而且身体白得跟纸一样。灵童啊？什么灵童？没事，你继续说。那女娃娃可怜哟，一出生就被他们家当作妖怪转世，扔在了医院门口。我妈当时也陪着他们家去医院了，得知他们一家把孩子扔掉后，想把孩子抱回来养，结果再去的时候孩子已经消失了，真是可怜。没事，也许被好心人抱回家养着去了。希望如此吧。后来也不知道是不是报应，他们家儿媳妇突然在家大喊大叫，说是家里着火了。可等到我们邻居过去帮忙的时候一看，哪有什么火灾啊，压根就没有起火。但恐怖的是，老王家儿媳妇脸上、身上莫名其妙的多了很多烧伤的痕迹。你们敢信？明明没有火，却是烧伤，怎么烧的？除了鬼还能是什么？你当这是看电影呢？吹牛吧你！真的，我要是撒谎，现在就被车撞死。停，别乱发誓，我们相信你。听你这么说，确实挺邪乎的。可问题是，你们之前不是请法师了吗？为什么还要找我？请不起了，那个法师收费太贵了，村子里已经扛不住了，而且这么长时间治标不治本，问题也没有解决，所以想换个人试试。行，我知道了。还有多久到你们村子？大概还有40多分钟吧。道长，这就是我家。几位，里面请，我给几位去沏茶。你家墙上那是发霉了吗？哎呀，这才几天没回来，又这样了。这屋子里怎么一股霉味？我感觉我过敏犯了，好想咳嗽。是啊，我也想咳嗽。道长，几位请喝茶。张嫂啊，家里来客人了。老王啊，这是我在医院住院的时候，我儿子他们请来的道长，来帮咱们村子捉鬼来了。捉鬼？哎呦，那可太好了。道长啊，我家就在隔壁，您能不能过去帮我儿媳妇做个驱邪法事啊？王叔啊，道长大老远的跑过来，茶都还没喝你就让人家做法事，这不合适啊。对，是我唐突了。这样，我儿媳妇正好在家，我把她叫过来让道长看看。道长您歇着，我去就回。刚才那位就是你说的那个生了个女娃娃然后丢掉的那家人？没错，就是他家。说真的，我对他们一家人没啥好感。行了，少说2句，抬头不见低头见的。道长，这是我儿媳妇，您能不能帮她看看？道长您好，之前我听这位小兄弟说，你家明明没有发生火灾，却被烧伤了，是真的吗？是真的，您看我这脸，还有胳膊。除了这些还有吗？有的，只是位置有些不方便。这样啊，那就不看了。那个，我想去你们说的那个山洞看看，方便吗？这道长啊，那里有点邪乎，您这么年轻，我怕您镇不住啊。
镇不镇得住那是我的事。如果你们害怕，可以不用陪着我，告诉我位置，我和我这2位小兄弟去即可。道长，我带您去。小飞，你